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23章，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以前有一对姊妹是共老母生的，因住伫埃及，少年的时就做妓女，在息女的时就互人蒙因的恁，生因的身躯。大姐叫做阿荷拉，就是撒玛利亚；小妹叫做阿荷利巴，就是耶路撒冷。我带因两姊妹，因拢替我生囡仔。阿荷拉嫁我了后，继续做妓女，伊袂恋伊的爱人亚述。因是穿蓝色的衫的领袖甲军官。拢是骑马的战士，英俊的少年人。因甲遮的亚述人中间剽撇的少年人行淫，拜因的偶像来拍拉散家己。伊无离开对埃及的时就有的淫乱，伊伫少年的时就互人甲伊困，伫在息女的时就互人蒙伊的恁。人甲伊当作放纵情欲的对象，所以我将伊交伫伊恋慕的爱人亚述的手中。因甲伊烫光光，掠伊的囝儿，搁用刀甲伊杀死。伊受的刑罚，互伊伫妇人人的中间留臭名。伊的小妹阿荷利巴虽然有看重这个代志，却比伊的大姊阿荷拉搁较堕落，搁较淫乱。伊嘛袂恋亚述人，因是穿全副军装的领袖甲军官，拢是骑马的战士，英俊的少年人。我看见伊堕落拍拉散家己，因姊妹仔行共条路。阿荷利巴比伊的大姊搁较淫乱，伊看见刻伫壁面遐个插朱红色的巴比伦人的像，因下腰带、头壳包的头巾随风飘扬，看起来亲像伫加勒底出世的巴比伦指挥官。阿荷利巴一个看见就恋慕因，派使者去巴比伦见因。巴比伦人就来甲伊困，甲伊侮辱拍拉散。伊受拍拉散了后，就甲因疏远。伊公然赤身裸体，显露伊的阴性，所以我甲伊疏远，亲像较早甲伊的大姊疏远相款。伊思念少年的时伫埃及做妓女的日子，加添家己的阴性。伊袂恋体格亲像野驴遐尼壮，精力亲像野马遐尼足的爱人。阿荷利巴啊，你较无你少年的时的阴性。你少年的时伫埃及就做妓女，互人蒙你的恁，耍你的身躯。所以阿荷利巴啊，我至悬的上主安尼对你讲：我要激动你疏远的爱人来攻击你，我要带因来对四面攻击你。因有巴比伦人、加勒底人、比甲人、苏阿人、哥阿人，搁有亚述人甲因做伙来。因拢是剽撇的少年人，是骑马的领袖、军官甲战士。因要带大军用军器、战车甲补给车来攻击你。因举大小盾牌，
穿战甲，掷头盔，对四面围攻你。因要替我甲你刑罚，照因的法律审判你。我因为怨妒攻击你，互因发大受气对付你。因要割你的鼻仔甲耳仔，杀死你村的人民。因要掠你的后生查某囝，甲村落内的人烧死。因要扒你的衫，抢你贵重的珠宝。我要互你无搁犯对埃及就有的淫行，互你无搁思念埃及，无搁期待因的帮赞。至悬的上主阁讲：我要甲你交互你怨恨所怨的人，因要用怨恨对待你，抢夺你落落得来的财物，甲你脱光光。你淫乱的身躯甲行为，拢要露现，互人看见。这是你的欲望甲淫行惹来。你做列国的娼妓，拜因的偶像帕拉珊家己。你行恁大姐行过的路，所以我要摕伊啉过刑罚的杯，互你啉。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你要啉你的大姊的杯，这个杯深搁大，堆满刑罚，你要互人耻笑讥刺。你的大姊撒玛利亚啉的杯，是互人惊吓、凄惨的苦杯，你要水茫茫，大忧苦。你要啉这个杯，啉到达达；你要摔破这个杯，搁割伤你的恁。这个事我已经讲过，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。所以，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因为你袂记得我，将我ฮ็伫骹脊后，你要承受你的欲望甲淫行造成的后果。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审判阿荷拉甲阿荷利巴，你着指出因所做通厌恶的事，因犯奸淫甲杀人的罪，因拜偶像行奸淫，将因甲我生的囝儿烧互偶像做食物。毋若安尼，因共迄日拍拉散我的圣殿，干犯我的安息日。因杀因的囝儿献互偶像，共迄日搁进入我的圣殿，甲伊亵渎。这就是因伫我的圣殿所做的代志。因搁派使者去真远的所在，请查甫人来。查甫人来，因两个姊妹就洗身躯、抹粉、画目睭目牌、挂珠宝。因坐伫水的面床，将敬拜我的香油下伫面床头边仔的桌仔顶。有规阵对旷野来的人伫遐啉酒，嘻嘻哈哈。因将手环挂伫两个姊妹的手呢，将花冠戴伫因的头壳顶。讲到即对姊妹仔，因放纵淫乱，直到衰老。现在人要来甲因行淫，因嘛甲人行淫。人一再甲阿荷拉、阿荷利巴两个姊妹仔行淫，甲因当作妓女，因做妓女甲逐个人困。公正的人着判因犯淫乱甲杀人的罪，因为因行淫，手握杀人的血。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我要召集一大阵军将来攻击因，互因惊吓，甲因掠去。
阮将要用石头甲因钉死，用刀剑刣死因甲因的囝、查某囝，放火烧因的厝。我要互即个国家无搁行淫，通警戒所有的妇人人，毋通学因的淫行。人要照恁的淫行刑罚恁，恁要承担拜偶像的罪，安尼恁就知我是至悬的上主。